今天介绍 Google App 里面 Jamboard，它是类似白板的功能，我们可以在我们的九宫格里面找到。往下拉有一个类似 J 的字母的图形，打开来以后呢，我们可以用新加档案的方式，把你想要 share 给其他人的资料或者是图片放在这里，大家可以及时共用来分享这个资料。那这个档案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把它设定是，每个小朋友，如果你想要他们在这上面写的话，你可以把它设定说，是 with the Mandarin School dot org 的 account 都可以 edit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把这个打开之后，你就会看到，那老师一方面呢，也就是把这个 window present 在你的视窗上面。那左边的话，你可以在上面写哈。因为如果现在已经开放 edit 的功能的话，每个小朋友，老师把这个 link share 给小朋友说，小朋友也可以在上面写。那我们请文凭小朋友来写个字好吗？要写什么呢？跟老师一样，老师刚刚写的这是什么字呢？请你跟老师写一样的字好吗？你记不记得老师刚才那个笔顺？老师写好了。好棒哦！好，那我们请一个，我猜应该不知道笔顺怎么写的哈，就是曾慧同学，好了，如果你不知道笔顺的话，老师现在马上找一个笔顺给你看哦。老师刚刚写的，你一定忘记了，对不对，曾慧同啊，学？对，我刚刚忘记看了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个我的笔顺到底是应该怎么写呢？哈，我们可以用这个 search 的功能，它马上会找出来 Google 已经有的资料哈。好，就是我的笔顺。那老师当然这些都可以事先 download 下来哈。三四五六七，好，记得哦，要写，记得要先写上面的这个点点哈。然后才写最下面的这个哈，这两个顺序不要记错喽，老师自己都常常会记错呢。OK，好，这位同学看完了笔顺的顺序以后，你可以写一次了吗？可以。老师，我刚刚有写错哎，笔顺最后两个字。哦，你就是写错，对，老师没有仔细看啊，不好意思。好，那文平同学，你可以再照着这个顺序写一次吗？好。一、二、三。对了，有勾勾哈，不要忘记喽。这个我五。刚刚写错了，对，要先写上面的点点，然后再写最后一撇。哇，好棒哦，文平同学，写你做好了。到了，很棒哈。好，那每个同学都在旁边练习一次了之后，好，很棒，那就是我们今天介绍的这个 Jumbo 的功能喽。好，来，那我们现在把 Jumbo 推出去哈。如果需要白板的功能的老师的话，就可以用这个 Jumbo。